就是希望说你们在唱歌的同时还可以看一下那个风景，整条苏花公路真的很漂亮很漂亮。来，我们来看一下在我们的左前方哈，一支山你水改看到尾你会收在呢嘿，那道管差边300公尺，你若水改看一支山的这个吼，甲行过看呢，是不是敢那亲像咱那天啊那感觉？乌九天，啊你若讲整个山头甲看起来，看像啥？来，我来讲一下，插播一下好不好？我可以不可以插播一下？可以哈，来，我来讲一个故事啦哈，讲吼啊天顶的有吼啊众神仙。啊，有饲一对象，白象。啊，这白象呢，吼，啊，就算讲吼，就伫个天顶内底吼，拢吼安尼定安尼四处走啦，逐位拢捌去过安尼。啊，就是讲吼，凡间唔捌来。哦，啊，即只公仔就招伊只母讲吼，会去咱两个吼来吼来去凡间佚佗。啊，无天顶吼遮尔啊宽，啊，但是吼咱嘛拢走透透啊，逐位拢捌去过。啊，但是吼凡间吼拢听先生当来咧讲讲吼，哎，凡间足好佚佗。咱恁两个敢袂招来来安尼啦吼？结果呢，迄只母较无胆，伊就讲不要不要不要去，那个回来等一下吼，会被人家吼抓去处罚。哦，结果呢，即只吼刚开始讲，呵，你若唔去，我家己来。伊就怎啊私自下凡哦，来要还干。哦，啊，就看到台湾这呾吼，啊来，哦，景象足水个就对啦吼。啊，规路直直看，直直看先。哦，暗顿吼，迄时阵台前多热啦。哦，啊，唔多透到透到到时啊，佫就热，啊，佫咧水大。啊，即摆向阳吹大的时阵呢，吼，在找水要啉，你知道？啊吼，伊就伫接待时呢，看到讲哦，接待有这样大块的水滴啊，你知道无？伊唔知迄水是点，结果卡的哦，啊，就开始抢去，就撑去，啊，就水吼大个，怎啊个输哩吧？我砸死你呀！我来白人，怎啊变老嘞？啊，我想，啊，我想无，抢片啊！等你抢个走出来，抢个走出来，抢个走出来，象牙跑出来了。来这个地方呢，啊，我们现在在转过来的时候呢，哈，啊，在前面，然后要右转的时候呢，记得这个地方就是之前那一次台风遇难的地方，好几部那个什么车子从这边掉下去的地方，就是从这里，前面这里，前面这里，左手边那边呢是啊一些地基都下陷的，那失事的地点呢是在这里左下方这里，嘿，这个山是个规个正手边，这山规个拢搁落来啦。哎，这是规支山吼，甲背一半个，搁搁背一半个落啦，搁甲台后较深嘞，哎，甲遐搁搁甲台后较深嘞，无法度啊，好，所以讲这条这条苏花公路呢，吼，啊，当初在迎接带人吼，花莲的人拢伫咧想讲吼，应该做一条高速公路，啊，就是有环评不能过，好，啊，将环评不能过的时候呢，就是啊，咱来讲吼，讲爱有苏花好透嘛。既然甲苏花高速公路甲那甲袂去哩，爱想啥办法？伊怎啊都爱甲改者啥，你知吧？苏花改，下面就叫做苏花改，不是苏花高速公路哦。现在就是吼、哦，坐隧道哦，就是从那个那个啊、那边啊坐隧道过来这边，就是苏澳坐过来东澳坐一个崩坑，啊，搁伫吼咱这个东澳这边这搭搁坐过南澳一个崩坑。啊，搁对南澳迄边遐搭呢，要搁做一个防滩规个啊，即、這个迄个啥好片，哦，所以讲呢，这叫做苏花改。我们待会还可以看到那个苏花改的一些路线，现在正在做，啊、哦，正在做啊、哦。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像走的这一条呢，就是苏花高速公，哎、欸，苏花公路哈、哦，好不好？哎，树叶造出来好不好？象牙是不是跑出来了？左手边啊，这个山啊，啊，你注意来看，迄个造出来好不好？啊，埃及山这个山岗，遐当然遐有一个迄、那个吼，刚好有一个迄、那个鱼港一样，那个叫做东澳渔港。东澳渔港呢是一个以前呐、啊、是一个走势的大本营，嘿，大本营。有一所在呢三不管地道，啊，所以讲呢吼，招数拢会直接到呢吼，来就去，主要跟咱台湾吼拢会直接招数。啊，所以说呢，这一个地方呢是叫做东澳大澳哈。好来。啊咧，这段时间咧继续搁甲麦克风搞恁来个，恁继续唱歌。哦，啊风景咱欣赏者啦，哦，我是感觉讲吼，沿途的风景还是蛮不错的啦，哈、哦。再一个摇摇，我给你们摇摇。
一老瓜，所以You are
求他大大的来来来来来一直鼓励，谢谢谢谢。对对对，做干干的，飘飘。
的。Yeah.
사랑 하면 항상 가게 너무 더 즐기셨으면 心花的颜色，在岁月中完。
现在还在做啊，那个隧道呢？啊，我看都已经在
施工很久了，哪有隧道？哎，你若注意来看，我这条路啊，好像右手边这条路进去的话呢，那就是通往到那个五塔村嘛，五塔村嘛。哎，阿姨对于这条路，伊就是阿里面个南边，阿才过过一个坑，坑一个不然容易过坑过个多边。来，阮接上十五分钟，你唔免真早就来车顶等，哎，慢慢的逛啊，但是逛就好了。我跟你讲，逛不要买。大概五十年左右，怀念一个曲子，桂冠最好的几封信。我们Gracias.
惜的这首碎感力，我们蔡立德主唱的新歌碎。
请掌声鼓励。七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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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宾鼓掌，水鼓励，水。我去三天三夜也不会有一阵阵关心我的女的传奇那怎样不会我女
能够体会，只可以命运。来，掌声！谢谢。吃饭吧，胖教练。你们跟天合作，跟天合作，哎，一天的，一天的，我Oh
不要我的事情，我不要你的事情。想说在一起，关怀人家说什么，爱人别拒绝，我不要。谢谢，掌声鼓励。余音音怀念歌曲，最美。
所以能不能告诉你啊，是那个俊雄的是不是黄董的啦，黄董你改改改改改黄董的大哥俊雄不会随便关掉保留申诉权的管他水洒向你
怕不了谁，能不能留住你？感谢好大哥，好东东，要不要就这首好音乐，怀念归老歌。怎么能够
再看看你，我再说爱，也将一杯一句。
太小了。他妈，我们当工友。说什么？我的良心，原来是假的真心，人人都给笑话的。你要带他走，我就跟你爸爸卑微微龙城沙沙好奇人人人人我们没龙城生活里最远的你我大的心生活一路不安你可人还是个在上哥哥朱队长来了来请来刚好像还没唱歌啊来请来哎、你们刚刚有没有看到游览车过去每一台游览车都是空车对不对他们都是在426的经历这条路，所以I'm sorry.
岁，在民国80年左右，潘越云与这首轰动的曲子。来干我几条，我家的上一家的馒头。
来来，许经理。哎哎哎！掌声欢迎七爷，我的掌声。
老师，我们金朗老师也是国标舞的顶尖的老师，才艺双全啊、哦！谢谢，所以好厉害呵呵。来，我们现在呢来到这个地方呢，哈、哦、啊，在我们前方这里原本有一个管制站，这个叫做古风管制站，国风管制站。这个国风呢，哈、哦、啊，这个所在客栈古名叫做北来分，啥呢叫做北来分？啊，不然怎会改做国风呢？因为算讲呢，这北来分呢，就是讲咱较早早前的这条路呢，打开通的时呐，吼啊，因为算讲咱迄时阵老少传一挂迄个老外过来时呐，拢无省的啊，吼啊，过来讲咱这台湾的时呢，啊，拢直接到呢定居下来，啊，拢传咱这台湾的，啊，若传台湾的是拢传啥？大部分拢原住民呐、啊，啊，无就啥，较济嘛，对吧？到这边来一间就是哈，这个较早的这个迄个啥啊管制站的店哈，左手边这里，啊，这较早有一个长白的遮，啊，因为算讲呢，早期呢哈啊，因就是带迄个啥，也带这当地的原住民，啊，因为算老外这算讲吼，军人就是有时安尼部队啊，煞到位的爱到爱去到位上班，啊，比如说讲呢哈，伊伫接到呢哈，他的老婆在这边，啊，他哈结果呢被派到台北，啊，结果。派到台北的时阵呢，吼，啊，若要等来一撮吼，我拢都爱坐远，较早拢爱坐迄个啥，国六桥对吧？吼，啊，爱坐国六桥，啊，那国六桥等来到接待时阵吼，都拢已经吼，差不多暗嘛嘛，吼，啊，所以讲呢，吼，实在讲的吼，足辛苦。咱较早无当做，即马讲手机啊、视讯、啥物嘿、电脑，啊，然后别较早拢是爱啥呢？啊，拢是爱用写批，
啊，即摆写批吼，啊，拢啊，即摆来写批啊，几下当才会到嘛，对吧？啊，所以讲咧吼，啊，伫这搭都发生了一件迄个吼，就感人的故事。啊，这就是咧讲吼，啊，这个太太呢，伊就想讲奇怪，啊，我人吼前久拢无倒当啊，啊，伊想讲吼，啊，要去找因翁啊咧啦吼，啊，搁听到因厝边头尾人咧讲啊，你保庇人恁翁吼，阮当年台北迄种花花世界吼，搞不好已经有去有别个女人啊嘛吼，啊，去对着查某啊，无爱治理啊啦，啊，那拄安怎，啊，这长舌妇吼，食饱以后，大家就带大吼，开始吼，带垃圾啊咧啦吼，所以讲咧，啊，大家就变作讲咧。啊，就安尼讲来讲去，听甲伊安尼真艰苦，想讲吼，啊，我爱紧去台北看卖啊，一下安尼吼，看个究竟。结果呢，他就坐公路局的车子往台北的方向。啊，那老公呢想说，啊，我就想要回去，啊，就吼，啊，应该先下坡等来讲，啊，想讲啊，然后意外惊喜，结果因老公嘛不下坡等，转直接呢车。好，就同一天哦，他只一个从花莲出发，一个从台北出发，两个人就开始哦，出发。哇，结果呢？台北来个车，啊，迄个啥，因这个迄个啥，东部这边这搭嘛来个车，啊，两台车拄好伫这搭呢吼，关这站这搭呢回车，拢无看到对方。啊，结果呢，因这个部呢去到台北时呢吼，去因翁住的所在上班的所在，结果呢，迄个就甲你讲吼，一个查甫人就真害，迄个饭会使加食吼，啊，为着减磅一半就无要紧，就无代步直接甲讲，哎，啊，你要来找啥物人？啊，伊就讲，啊，我都要来找某人，哈。啊，你是伊个什么人？嗯、啊，我着因某啊。伊讲哈，因某唔对咧，啊，漳州迄个嘛讲因某，啊，今日这个嘛讲因某，啊，到底是多一个？吼、哦，伊听到这句话吼，全足生气的就对啦，就讲啊，安尼一声真正吼，叫人厝边头尾伫咧讲来讲，安尼一只因翁吼，伫这等咧已经包起查某，所以讲足生气啊，啊嘛足绝望，就对台北这个坐车倒转，吼、哦，透明哦，搁坐车哦，倒转。哦，啊，结果呢，因这个翁呢，吼、哦，等来到这个厝的时阵呢，哦，啊，厝边头尾呢，甲讲，哎呦，恁某走去台北找你啊了，结果呢，伊嘛真正吼，赶紧来要赶紧去台北，你知道吗？啊，结果呢，两班车子也是在这边呢，啊，会车，因某呢，吼、哦，伫台北安尼那坐吼，那坐车那行，心肝那想那去，去啊，去到呢，来到这搭呢，吼，多好呢，吼，伊个关节时间的时呢，吼，伊说吼，啊，落车。啊，就往迄个海边啊，走到行落去啊咧，吼，啊就在这边呐，吼，连续两趟都吼没有看到对方，啊，白白来分开，所以讲较早咧，古名叫做白来分，吼，啊，不然感觉讲这個名字是足歹听咧，跩家己名叫做破风，吼，所以讲这搭以前呐，啊，有这个呢，故事啦，啊，这是金林史书的故事，吼，帮我咱大家做参考，反正搁甲恁淡薄唱歌的时间，哈，来。起码在咱斗手边呢，这条溪呢叫做和平溪。我伫斗手边呢，买单看到这个发电厂哈。啊，咱起码呢，等下渐渐要来离开了宜兰，要来进入花莲。等下呢，经过了一班桥叫做大龙水桥哈、啊，经过桥以后就进入花莲县的秀林乡。啊，我请教一下哈、啊，秀林乡呢有一个名称叫做什么乡？跟有人知呀？它是全部都是秀林乡，大致上都是山区嘛，它是原住民啊，原住民乡。另外一个名称叫什么乡？就这客家拢来这搭呢，来这伫咧考察啊，伫咧这搭呢吼，安尼时间啊时候吼，拢去调查去甲看呢吼，去部落啊，拢去甲吼啊探访看看呐、啊，结果发现到说，哎、欸。这个厝吼，那起哦，关关的，台里头的，去里遐啊，迄个早间生较济。啊，那遐哦，歹歹啊，歹搞搞，迄种遐啊，厝安尼破破，迄种遐啊，迄种生好生较济。所以讲，他们有一个乡叫做什么乡？厨具乡，不是咱召开厨具呢。好、哦，安尼恁就听我啦吼，我拢袂代办吼去探钱，安尼袂偌久安尼吼，哦，安那袂袂钱吼，通阿来塔楼出吼，就是有这个名称出来哈、哦。好来，等下过桥就要来离开啦，即、這个吉兰关南部乡新店花莲关的秀林乡。来，上水的。所以，我们刚才说的是有编成歌曲，叫《B 软的公路》。B 软的公路，啊，跟迄个
精神，你看短裤你也精神。我说叫精神。对，那个真正有这样的故事才写。对，哎，刚刚我们这样的歌曲。对呀、啊，刚刚我们经过那个什么？七十年，我去新竹师专，当时在师专受训七天两夜，台中县派两个老师，我和龙岗国小吴寿策老师去研习，哎，黄孝石啊，什么什么的，哎，好多了，哎，什么什么您什么做休息嗨的呀？都已经不在了啊！他们呢、啊、都有给我们唱歌，杨兆珍老师啦、啊，叫做等等，哎，他们就说出这些故事，为什么会民谣会有哎必然的功劳？哎，短裤亮紧下了，它是真正的事情哦，哎，才会跳下去这样啊。另外还有一个，刚刚我们有经过那个什么，我们休息地方那一个地方叫做南澳，对不对？啊、刚好是我们那个地方的起步，是不是有经过一座桥？那一座桥呢？啊，是叫做澳尾桥、二尾桥。这、那个二尾桥呢，我那有一个故事呢。这个故事就是发生在这个日本时代。我听了一条歌，国语歌讲的叫啥？《月光小夜曲》。国语歌。那么日本歌呢，叫做《塞翁龙坑》呢，《塞翁之间》。这就是发生在日本时代呢，哈、啊，啊，一个故事就对了哈。明仔若有时间经过时呢，哈、啊，再来讲这个故事。啊，再来唱这条歌，咱大家听。啊，这可能就爱唱日本歌啦，哈。哎，前天有人会唱日本歌嘛，对吧？就这哈，想要唱一条。哎，我们秋姐。谁用看的？谁会唱？秋姐，你日本留学回来，你要专唱日本歌。是真的吗？我今天等下你来搞你阿爸。我问经纪人，经纪人是黄东。不是，我这个年岁吼，来唱日本歌吼，人拢会搞你阿爸。讲不是，伊讲你唱歌的发音无标准。我这个台语国语吼，国语阿哥伊叫啥？反正拢老人做伙就对啦。有时来恁介绍吼，拢有两三种语言，拢老人做伙在讲啊，所以讲有时啊，你吼拢会乱唱。啊，错了！啊，来经过这个所在来哈，啊，就是这个和平。你较早这个所在，我那先有一个关注上的点哈。明天好好选个歌曲。我们难得我们中广公司的专门口白，那讲台语就可以拍听哦。口白。对。口白哦，的我们的美声的这个发音呢，金桃老师又来哦，拿来唱香港软件。啊，这里，所以男声好修，哦，要求好听，我可以讲没要求的，你求了，要求了，真的，他真的有一套。我坦白讲啊，三年前我认识他哦，他刚退休，那个他有时候，因为他也来太子殿学唱歌嘛，他有些高音会破音，那当然我们要把自己所学的。大概三十年左右的一点点功夫了，就告诉他说你要用哪一个要领这样，哦，所以他经过这样雕塑，尤其以秋月的心惊惊哦，我坦白讲，礼拜一有一个人是每个礼拜一都唱这首歌，但是如果两个人在比赛哦，大概金桃老师还永远坐在卫冕者的宝座。不是我这人吃的，我恭喜我哦。不是我车上叫我睡觉，我再怎么累，我回家马上就，联合嘛，还有人间福报、自由时报，我看不到一张就灯也没关，睡了，为什么太累了？啊，车上我这个人就有音感了，一听哦，这个人唱歌好像不晓得人家的痛苦不？我滚闷困没劲，真的。啊，再来就听得很好听的，我马上会想说，哦，他那个转音怎么转那么漂亮？哦，大概音感就让我们绝对不可能睡得着了。所以去也是不可能睡，啊，回来大家哦就爬天文台了，什么3.1啦，什么巨石，哦，大家都，哦，没办法了，我跪到楼底里听，哎，接着说台，接着说台呢，啊，我们跟他不熟，我们不能跟他讲啊，不然人家说老师你算老几啊，是吧？所以我们有时候就哎，听得很难过，也要稍微的深呼吸一下。小猪，有，对不起，小猪，等一下哈，我先插个话。OK， 来，我是我底下当吼。休困太久啦，啊，我是不是爱到街道人上厕所去？啊，无去个餐厅还个三四十分呢。哦，先唱一下好不好？哦，好，接在我的洗手间。哦，这个重要。我喜欢这个重要，我先给你唱握一下，拍谁？很没礼貌，很没礼貌。等一下上完洗手间就赶快来上车哈，麻烦各位哈。
所以天气好了啦，我们啊，谁我们的这个运气真的太好了啦。哎，有这个很好的空档，给我们最佳司机哈，最佳的音响，还有我们服务最好的小姐，我们来个感恩的掌声来，请大家报以感谢、感激、感恩，谢谢，谢谢。谢谢来，今日带恁来七仔点便所，系爱先来找七仔咧。系人家拢甲讲，什么叫做七仔点 ？Seven 啊，噶唔是叫做七仔点吗？哎呀，其他其他其他点吗？我以为他老三老四都做高位面面，顶礼拜做高咯，日夜面面。清水人讲，清水高都已经变成什么？我好像变成什么？你再不说，爱我我我我，你不能不变。全长啊，大约差不多20公里。哎，啊二啊，好啦，我是讲只有清水啊。嘿，等下经过清水，等下就经过啊。嘿，清水若要落车的人，麻烦准备一下。我等下请咱大哥把它停在路边，我恁都要落。哈哈哈！哈，接下来叫做清水断崖啦，哈，上盖水的。好，啊，客栈有圣宫咯，就是关系。如果是单行道的话呢，碧池峰也拱康一些，左手边呢就可以看到那个什么，就是可以看到一些人秀路，它在一个单线道是有的，好，然后沿岸的对啦，而且今麦都有做拱康啊，较早无做这样子拱康东西吼，靠在山边山边，安尼，啊，您注意看左手边的后方有没有写一个写泰鲁阁国家公园？你现在进入这个地方就是泰鲁阁国家公园的范围之内的。哦，多你一边不是，起码你要在这里。
哎，这就是哎，对，哎，阿金马哥里外这边接单呢哈，啊，我们就稍微可以看一下，真的很漂亮，也尤其这个沿岸，整个看这个海岸线不睡吧，左手边看一下，睡睡，眼睛都花跌倒去了。这边就是都有啊，都有一些落石啊，啊，时常在啊在抢修啦、啊、施工啦、啊，啊，在维修哈、啊，都有都有。哎，这站叫做前水断崖，以前人来到华莲的哈，啊，前水断崖这站是小盖世哈，我以前较早无我，哎，要未对车的时阵，哎，较早咧对车的时阵哦，这条路要未上双头，是不是对人走了？哦，我做对足侪个走嘞，较早一台车载五十几个呢。对啊，较早我有上白鸭啊，我坐椅啊，个电风伫顶头安尼当啊是是个啊，有无？你咪坐过迄种有影无？早起啊，对啊，系啊，迄个脚床哦，拢伸伫后壁，先人提供要求到落海钓，袂啦，卖烦恼啦，哎，哦哦，我记较早迄种，哎，真的整个海岸线啊，现在。基本是拢经过人工修饰过吼，你看咱等下里边是呢吼，你入崩坑里最看倒丘坪，吼倒丘坪迄个山边这样吼，崩坑要里边倒丘坪迄种是较在乎咯。啊，以前的旧路的时候呢，都会怎样，你知道吗？打这条路吼，上山都打开通，以前的古路吼，都开放给人来行，你知道吗？啊，结果吼，开放给人来行是落石，落来是公司人还是安那吼，还是雕像厂吼，都叫国家都爱赔啊。啊，所以吼，基本吼落实，他也没办法去清啊，真的要很多人力啊。所以讲吼，怎啊，规个拢个封起，拢蛮好行，就没事了，对不对？啊，你看就是九曲洞，哎呀，对，心属属性啊，啊，你看左手边后方街，大家的人物较在古咯，好吧？我看到左后方有没有看到以前的旧路？哎，那是单行道的单行道。Yeah.
没有掌声。来相思哟，来相思，我真会为我跳动。二姐是主审的主席嘛，来哦，来来双眼高的特别厉害。再给他加20分哦，对。Thank you.
选先生一样，真的吗？选男朋友还没关系，可以换。先生不能乱选哦，真的。小姐，我知道我的感觉了哈、哦，互相那个，像你唱这样的歌就 OK， 好、哦。像你这样的歌路啊，不一定说你要哦，学了很新的歌了，什么歌友会两个礼拜教一个新歌。你把你拿手的歌，你的歌路，你适合这样的歌，把它唱出感情，能够让裁判。或专家哦，听了以后心动，丁小文老师等等，罗文聪啊，陈英杰啦、啊，哦等等，那你就当然不一定要当歌星，这条路不好走，但最起码你在外面可以结善缘，好，你还有很多进步的空间，恭喜你。哦，这个灯哦可多了，校长慢慢数一数看看，哦，太多了，哦。到了晚上，这边就大太阳一起闪了。这边，等一下去找朱老师领金、领现金哈、哦。所以，错，而且你也在，我出王婆现在炸几滴粉。阿婆，我看我，我看我。无聊无聊。校长，你那个有请的安慰是要男调吗？哎，女调。还是女调就可以了。女调就好，女调就好。女调就好了，好好。哎，来好，咱今来个讲哈，已经要来离开了山区啊了哈。好、哦，我们现在已经出头天啊，来讲讲头前面接到的是崇德啊，崇德接到的最有名是什么？有没有人知道？规路拢在卖什么物件，恁知无？麻烦的，等下左边跟右边看一下，看一下，看在卖什么嘿，叫做出山什么嘿？什么世家？不是台东有个世家，叫花莲哎。其实这个东西是只由这边开始哈、哦，盛产出来、发明出来的，不是，剥皮，哎，剥皮辣椒，哎、哦，对，剥皮辣椒是从这边开始的哈。哦这些怪物，你却没有说。嘿，鲜花到底是什么？我是世界永不乱流的毒药，你是我。你不用再说，不用对我说，鲜花到底是什么？有几句安慰，一生快乐。哎哎，掌声鼓励！我们的肖云校长带这首怀念的歌，有几句安慰。你喜欢看我爱的鲜花朵，你却没有说。我是直觉，有过万年，有过了一
是我，你不用再说，不用对我说，这代表是什么？要去安慰闭上的爱人。哎，谢谢，哎，掌声鼓励。
掌声鼓励。来吃饭的蓝蓝餐厅有没有看到？来，蒋邦泰鲁阁了，吃饭了。